大家好，我是小店。今天我们来销一下美的的波轮洗衣机啊。客户反映说不拴绳，但是上门的时候啊，他们家这个洗衣机还是比较新的，买才1年多，而且它反映这个水能排出去，我刚才试了一下，确实是好的。而且我也准备了一个签气过来，它能排水的话，说明跟它的签气应该是没有关系的。单纯的一个不脱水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具体现象，打到一键脱水，启动，能够听到签气的工作的声音，说明它的排水肯定是没故障的啊。那管子里面有进入的水出来，那等一下就看一下它的筒子转不转，听见电机 on 的声音，但是筒子没有转的痕迹，而且我们用手去拨动这个波轮，根本就拨不动，应该是有地方卡住了，估计离合器的几率可能会大一点。我们开机，然后如何判断离合器呢？我们就在开机，打到单独脱水，然后迅速启动，等签气工作的时候去转一下，现在又转得动了。那么像这种的话，离合器的几率偏小，应该是它的电机几率偏大一点啊。而且我们就说关机的时候，虽然去转这个波轮是有一点点阻力，但是它这个就属于完全很费力的那一种啊。要么就是电机的几率可能偏大一点，还有一种比较常见一点的，就是电机上面卡了什么东西。因为这种新机器的话，电机偏小吧，而且它这一个厕所在那边，它给它隔开了，这种几率应该偏小。我们先把洗衣机给它放倒看一下。洗衣机放倒以后，我们就看到没有，这好像是个 T 恤，是个什么东西，把这个电机完全给它爆死了，看到没有？皮带都给它卡住了。那么跟它的离合器电机都没有关系啊，而且刚才转的时候电机声音也有，估计电机应该没坏。把这个衣服给它弄出来，搞点剪刀剪烂也好，就是说把皮带拆出来给它弄出来都是可以的啊。我们就着手把这个衣服给它拿出来。你这个衣服我要剪烂了。不是我们的，我不知道，我这一来不是你的，啊、我怕等一下把你们家的名牌衣服剪烂了，我就不会赔了。我跟你说，那个是上一个租户啊。好了，费了好大的力气啊，搞个剪刀慢慢剪，把这衣服给它拉出来，然后皮带重新装回去，试一下看一下电机有没有烧。像它这个转的久了，就说卡了这么多东西，它这个皮带也比较松了。我们还需要在这个电机把这个螺丝给它拆了，将它这个皮带稍微给它调紧一点啊，这是必须的。不然如果衣服太多的话，它有可能会转不动。给皮带再调一下，再试机。我们将这个皮带简单的调节一下，调紧一点，扶起来试机。现在我们给它拉上来，然后再去转这个波轮啊，看到没？它就转得动了啊。然后我们将插头插上电，试一下，看一下电机有没有烧。一般是不会的啊。现在电机就已经在工作了，有，看到没有？说明电机没故障，就这么一个简单的原因啊。洗衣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这些东西不要掉到下面去，被电机一缠绕就容易出现这种故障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，帮忙点赞、关注、加转发，谢谢。